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阅文集团联合出品，改编自起点中文网的《大奉打更人》，作者卖报小郎君，演播头陀渊、大斌、丸子、小桃红等等等等等，好多主播，后期制作小太阳，欢迎您的订阅。第1120集，妙神。苗有芳听得津津有味，并质疑道，你怎么知道趴在窗外看了整整一夜？为什么你知道的那么详细？店小二嘿嘿一笑，嗨，这事还没完呢。公鸡打鸣以后啊，李贵的婆娘就走了。李贵被连着吓两天了，觉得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怒从心头起，恶向胆边生。于是他又去报官了。店小二一下子语塞了，舔了舔嘴唇，露出尴尬且不失礼貌的笑容。客官真爱说笑啊，这报官哪需要恶向胆边生啊。停顿一下，店小二脸色严肃，语气低沉，他呼朋唤友的挖坟去了。木南之压低声音，尸体是不是不见了？店小二摇头，那倒不是，李贵啊就带着亲朋好友挖开了妻子的坟，发现妻子好好的躺在棺材里呢，尸体已经微微腐烂了。大伙都松了口气啊，就责怪李贵胡言乱语，挨官府的打不冤。毕竟尸体还在棺材里，难不成他夜里掀开棺材板出来吓人，天亮后又把自己埋回去？木南之听说不是鬼怪作祟，便不怕了，冲拳出击道，这李贵不当人子，拿死去的妻子做谈资。店小二脸色凝重，摇了摇头。这位娘子稍安勿躁，且听我说完。面对大伙的质疑和眼前所见的景象，李贵也不禁怀疑啊，这两天的遭遇是不是自己的错觉？他确信自己不会看错听错的，于是仔细观察妻子的尸体。你猜他发现了什么？这店小二还挺有说书天赋的，懂得卖关子抛悬疑啊，配合眉飞色舞的模样和手势，许清安觉得要不是自己白嫖惯了，这会儿就说不准赏钱就丢出去了。发现了什么？小白狐稚嫩的童音从木南之的胸脯里传出来。店小二茫然四顾，谁在说话？他的目光即将投向王妃胸满鼓胀的胸脯时，被许清安用手掌按住了脸，拧了回来。继续说你的。木南之则趁机掐了一下小白狐的屁股蛋，警告小家伙不要乱插嘴，不然小县城今儿又要多一桩怪事儿了。店小二谄媚地应了一声，继续说道，李贵发现婆娘穿的鞋里面沾了很多泥浆。你们想啊，这尸体躺在棺材里怎么会沾泥浆呢？他阴恻恻地说道，除非尸体自己会走。木南之低头喝茶来掩饰自己内心的恐惧。我要是今晚和你讲一讲山村老尸，你岂不是要吓得今儿个跟我冤枉啊？许清安在心里嘀咕。听到这里，李灵素、苗有芳两人已经断定店小二说的故事里有夸大的成分，半真半假都不是，九假一真才对。店小二见客人们一脸不信，他信心十足地嘿了一声，几位客官不信是不是？很多外来客人都不信，但到后来啊，他们都信了。江湖经验丰富的苗有芳眉头一挑，还有后续？店小二指头在桌面一敲，就像是说书先生拍符纸。李贵指出自己的疑惑以后，亲朋好友们也害怕了，草草地把坟头埋上，便逃回家去了。不久以后，事儿就在县城里传开了。这时，一个自称神婆的老妇人找上门来，对李贵说，说她婆娘死得不得安生，是因为她得罪了庙神。神婆说，李贵的婆娘生前啊对庙神不敬，这才遭了横祸，死后依旧要受罪，永世不得超生。
并且还会祸及家人。这李贵听完恍然大悟，才想起妻子生前那桩事儿呢。当时在妻子还活着的时候啊，有一次回娘家探亲戚，回城时呢遇着大雨，便躲进了城隍庙避雨。那城隍庙啊早就荒废了，李贵的婆娘淋了雨，就把城隍庙里一具木鬼当柴火烧了取暖。从那以后，李贵的婆娘身子就越来越差，卧病在床以后，夜夜噩梦惊醒，说看到有小鬼来拘自己的魂。李贵啊，只当他神志昏沉，做了噩梦。李贵这才知道，原来是妻子得罪了庙神，害怕地问神婆该怎么办。神婆就告诉他，要为那小鬼重塑雕像，并且烧香供奉三天，厄运可解。李贵啊，便掏空了积蓄，重塑了雕像，还把城隍庙也翻新了。从那以后啊，他的妻子再也没来找他。现在那城隍庙可热闹了，天天有人上香去，据说可灵了，求什么得什么。而那些对神庙不尊敬的人啊，都受到了惩罚。有多灵啊？店小二左顾右盼，压低声音：哎，巧了，我就知道一桩事儿。广华街开胭脂铺那郑老板是个虔诚的，因为对面也开了一间胭脂铺，抢他那生意，他就去城隍庙上供烧香，诅咒对面那家铺子老板不得好死。结果当天晚上，那家铺子老板就搁家上吊死了。苗有芳浓浓的眉毛顿时扬起，李灵素则面不改色地笑道：你怎么知道的呀？难不成那郑老板亲口告诉你的？哼，还真是。店小二的声音愈发低沉：郑老板前几日搁这喝醉了，酒后失言才说出来。李灵素眉头一皱，收敛笑容：那你怎么不报官啊？店小二奇怪了：这我为何要报官啊？且不说官府爱不爱管，这事与我何干啊？得罪了庙神，我这条小命就不保了。这时许清安敲了敲桌子：行了，去上菜吧。哎，好嘞。店小二过足了瘾，心满意足地离开。等他身影消失在堂内，许清安沉吟道：这听起来不像是龙气宿主能干的事儿啊，过于离奇怪诞。李灵素问道：那我们要管吗？不等许清安发表意见，苗有芳抢答道：自然要管，杀人就要偿命，吃完饭我们就去城隍庙看看，而且本大爷也想看看所谓的庙神是何方神圣。许清安点头看向圣子：那李贵的遭遇你有什么看法？李灵素知他在问什么。不可能是冤魂作祟，凡人的魂魄羸弱，头七之前浑浑噩噩，头七后烟消云散，除非有精通道法的人练魂。但方才小二说了，是尸体在作祟，我觉得是控尸手段，要不我们去挖坟验尸。说完，李灵素忽然意识到许清安为何能在京城扬名立万，因为他爱管闲事儿。正如李妙真能成为飞燕女侠，相比起来杨兄弟在这方面就不够执着。许清安笑道：目的呢，费了这么大的劲儿，就是为了重建城隍庙。李灵素若有所思，吃完饭向店小二问明城隍庙地点，许清安一行人离开了小县城。本集已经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更多精彩内容请在喜马拉雅搜索头陀渊讲故事，谢谢。